昨晚谁最后一个走的？公司的空调开了一宿，电费不要钱啊！王总，昨晚是我在加班，太晚了，我这不小心就给忘了。军叔啊，你年纪大了，忘事儿也正常。这样吧，给你放个长假，回家休息一段时间。王总，我正在做这项目，马上就要验收了，这可是我的命啊！是啊，军叔跟这个项目跟很久的。是啊，军叔那么大岁数了，多不容易啊！你们在教我做事儿啊？收拾东西吧，军叔。王总，军叔，一路顺风啊！王总，我就真不能再回来把这个项目做完吗？不能，因为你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